你是不是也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想开始录影片做 YouTube 直播，结果一打开 OBS 界面直接看不到，一堆按钮设定来源音轨，看几分钟教学之后，还是完全不知道应该如何开始。所以这期影片我会用最简单、最适合新手的方式，带你一步一步学会 OBS， 从安装设定到荧幕录制、交摄像头、收音，甚至直播到 YouTube， 都会实际的展示给你看。看完之后，你就能够自己开始录制内容，不需要再被 OBS 复杂界面劝退了。我是 Grayson， 这频道专门拆解 YouTube 流量以及变现逻辑。如果你想把频道当成事业来做，一定要记得订阅我频道。那你首先需要来到 obsproject.com， 在这边呢，先去下载 OBS。那 OBS 呢，它是能够去让你在 Windows、Mac 还有 Linux 这三种系统里面呢，都能够去安装并且使用的。那这期影片呢，我就使用 Mac 系统来进行操作。那在你第一次打开 OBS 的时候呢，它会有这个Auto Configuration Wizard， 这个系统呢，它就会检查你的电脑来给你最佳的设置，所以呢，你就按照它推荐给你的设置去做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选 Next， 然后呢，你要去设置一下你的画布大小，这边呢就按照它给你的推荐去使用就可以了。然后呢 FPS， 如果说你只是简单的去做教程类的录影，或者是普通的影片，那么你可以选择30。那如果说你是做游戏类型的录制，那么就推荐你使用60。然后呢就选 Next。然后呢还有直播时候的设置，那待会呢我会具体展示给大家如何设置。那现在呢我就来到了 OBS 了。那它初始的界面呢是英文的，如果说你想要去变成中文的界面，你可以来到这个 Settings， 选择 General， 这边有个 Language， 底下呢你可以选择简体中文或者是繁体中文，再选择 OK。 这个时候呢它需要让你重新启动。那现在你可以看到呢我的 OBS 就变成了中文界面了。那接下来呢我来简单的介绍一下这里的界面。首先这个呢就是预览画框，这是 OBS 里面最大的区域，是用来显示你最终输出的画面的。那现在呢它是一个黑色的矩形，那 OBS 呢它是会实时的更新这里面的内容的，所以呢你可以随时看到 OBS 正在录制的画面。那接下来呢我们就从左下角来讲起，然后从左往右依次看一下每个功能。在左边呢第一个就是场景，场景呢它是用于存放不同的布局的，每个场景都可以拥有不同的来源组合，比如说游戏画面、摄像头、麦克风、音频。那你可以右击来去生成一个场景，你可以给它命名，这边呢就创建一个新的场景了。然后呢就来到来源，你可以选择这个加号，那这边呢就可以让你添加不同的来源。因为呢我是要做荧幕录制，所以我可以选择这个 macOS 荧幕截取，你可以创这个命名，再选择确定。这边呢我就选择截取荧幕输出，然后呢选择荧幕，这个呢就是我现在的荧幕了。或者是呢你可以选择视窗截取，然后你可以选择你现在使用的不同视窗，比如说我打开了一个网页，那这边呢它就显示这个网页里面写上内容。又或者是你可以选择应用程式截取，然后呢你可以选择相关的应用程式。那如果说你想隐藏这边截取的内容，你就可以选择这个眼睛把它隐藏，或者是呢你可以选择去把它上锁，那这样就不会移动这个选取框了。你还可以呢去加上音频截取，你可以选择截取的方式，然后呢选择确定。然后呢你也可以再加入一个来源，它就是视讯截取，这边呢你可以选择摄像头，这样呢你就能够去看到自己了，然后选择确定。这个时候呢我可以把荧幕截取去打开，那这个时候呢既能够录制你的人像，同时呢它也是有一个荧幕录制的，这个呢是可以缩小可以放大的，也可以移动它的位置。那如果说你不想要录制你的人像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把它隐藏掉，那你就可以看到呢只是录制荧幕了。那右边呢是音效混合器，这里呢就会显示音频来源的音量控制还有音量调，比如说你桌面的音频以及麦克风的音频。如果说它的颜色在绿色以内呢就是正常的音量，如果说到了黄色呢它就是比较高的，那如果说到了红色就是你的音量是过高的。然后呢就是转场特效了，这里可以设置场景之间的转场效果，比如说淡入淡出，还有呢直接转场。你也可以选择加号，这里面呢是有更多转场你可以选择的。右边呢就是控制项，你可以选择去开始串流、开始录制、转换成工作室的模式。那一会呢我会跟大家具体介绍一下。那这些呢就是 OBS 的主界面基本的结构了。那还有一点就是，对于在录制影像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右击，
然后选择加上滤镜。那这边呢有一个特效滤镜，你可以选择加号，比如说呢添加锐化，这边给它个命名，然后呢你可以调节它的数值，当数值越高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看到我的画面的锐化呢就越严重。那音频呢也是能够加滤镜的，右击滤镜，选择加号，这边呢有很多种音频滤镜你可以选择，比如说这个限制器就是能够限制过大音量，这个增益就是能够提高音量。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设定里面，选择影像，这个画布解析度呢就去设置成你的屏幕的分辨率，输出解析度呢可以和屏幕的分辨率是一样的，或者是稍微小一点也是可以的。那最后的 FPS 值呢，如果说你是教程还有讲话影片的话呢，30是足够的，如果说是制作游戏内容，那么建议是60 FPS。 接下来呢选择输出，输出模式简易，那位元率呢我建议大家可以选择6000，音效位元率160，影像编码器软体编码乘以264，编码器预设就按照这个来设定，音效编码器是 AAC， 然后你要设置一个录影路径，录影画质呢是高画质，档案大小是中等的，录影格式呢是混合 MP4， 影像编码器是软体编码乘以264，音效编码器是 AAC， 音轨就是一个。如果说你要做直播的话呢，你可以选择串流，在这里呢你可以选择在哪个平台直播，这边我选择 YouTube， 然后你可以选择连接你的 YouTube 账号，或者是使用串流金石，就可以把 OBS 链接到你的 YouTube 频道里面了。如果说你要开始录制的话呢，你就可以点击这个开始录制，那这边 OBS 就开始录制了。如果说你要暂停录制的话，但是你不想停止录制，你可以选这个暂停录影，那 OBS 呢就会暂停停止录制，然后你再选择打开的话呢，它就会继续录影。如果说你在录制的过程中呢，你会频繁的暂停，然后重新开始录制，那我建议大家呢可以来到设定里面，选择快捷键，那这边呢你就可以设定暂停录影的快捷键，以及呢继续录制的快捷键，这样呢就能够很方便的去让你进行荧幕录制了。如果说你想停止录制，你就再点击一下。接下来呢要介绍这个工作室模式，在左边呢你可以预览直播或者录制的效果。那如果说你是在直播的时候，你要去做一些切换，比如说录制场景的切换，那你可以先在左边去看到切换，但是你的观众呢还是看到之前那个画面，只有当你选了这个转场特效的时候呢，观众才会看到你最新的直播设置。这种模式呢是比较适合你直播的。好了，现在你已经学会如何使用 OBS 最核心的功能了，但是你应该也发现了 OBS 虽然很强大，但是设定其实是不少的，对于很多新手来说学习成本还是偏高的。所以如果说你想要的是更少的设定，打开就能够开始录影直播、内建播客、远端访谈，甚至可以直接剪辑内容。那最近呢，我其实也在测试另外一个对于创作者很方便的平台。那这支影片呢，我会直接操作给你看。如果你想有更多时间去放在创作上面，而不是研究工具，那这支影片呢，应该是对你非常有帮助的。你可以现在就点击观看。